在敬拜的时候呢，我就领受到这幅画，我们每个人的生命都是在面对很多的暴风雨，可能很多的软弱，很多的罪，所以我们面对这些暴风雨的时候，心是很混乱的。但是当我们勇敢去跨出往神的光那一面的时候呢，神就会给我们脱离那些的暴风雨。看到那幅画呢，其实是进入在神的那个殿中，我们的身体就是代表殿。当我们跨越一切的软弱，进到神的同在的时候，我们是圣洁的。我领受完这幅画的当天晚上，皮塔牧师的讯息讲到我们要进到神的荣耀，甚至是在晚上的时候，我们有很深的认罪。这幅画真的是紧扣在一起。祝福领受到这幅画的，我们都是可以进到神的殿中，成为圣洁的器皿，被神所使用，不再躲在暴风雨的当中。黑暗中就会